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麦乐叔叔带大家来吃一家在红牌楼开了10多20年，叔叔很喜欢的一家老村的味道的冷锅串串。这家店在红牌楼一个老小区巷儿头，地方还是个地方，桌子还是那个桌子。叔叔当年第一排来的时候还是青葱少年，来接小女朋友一路，吃个串串更是满足得很。可惜现在物是人非，让人唏嘘啊。哎，那边还有没有位置坐呢？我一个人。有的，这么多位置。哦，二。这么多位置。哎。点好就放这儿嘎。来的来，好点的。哎，因为我们麻辣的都是小米椒的噻。这家店虽然老，不过这个操作台还是整得干干净净。在成都，串串店多如牛毛，现在物价飞涨，老成都串串一毛钱一串的时代早就一去不复返了。这家现在五毛一串的价钱，原材料新鲜，真材实料，牛肉只串一根钱钱，已经算是非常良心了。叔叔都涨成憨憨了，吃了45块钱。他家老花儿，叔叔要强烈推荐。首先绝对是新鲜老花儿，很嫩很滑，放的红油很重，花椒很麻，即便是微辣的调味也比串串重口味的多，配合老花的滑嫩，简直让口腔有炸裂的感觉，非常好吃，来吃必点。好了，来说串串的味道。老成都冷锅串串的特点就是调味相对比较淡，吃得出来原材料的本味，不是那种第一口下去就上头，辣得眼红狂飙的很刺激的味道，但是很香很耐吃，吃到后面人没得任何不适的感觉，不烧心不烧胃，第二天不跑烫头，还很清爽。所以不好吃的串串千奇百怪，好吃的串串千姿百态，这家味道几十年如一日，也真的是不容易哈。还有叔叔心目中成都最好吃的串串，一家是老周，还有一家就是钢管厂宿舍的节子串串老店，可惜现在再也吃不到了。不过呢，口味这个东西确实因人而异，买了叔叔的评价只是叔叔自己非常主观的评价，只能当作参考意见哈。对了，如果喜欢麦乐叔叔的片子，还请同学们给叔叔点赞、关注、分享，当然最好一键三连，这对叔叔很重要。先谢过同学们了哈。好了，干饭人干饭魂，干饭就是人上人，开干。Thank you.